过去在集团的时候，那是出了名的花心大萝卜，听说同事出六个。六个这么严？综合考虑万丽现在的情况，我觉得我们现在可以从这几个方面。你觉得你代表的是哪一部分消费群体啊？是35岁的中年人？丁总，我的话还没有说完。我觉得我们可以从这几个方面的定位出发，这一结论是来自于18到55岁的消费群体的征询结果。下面我们看一下具体数据的分析。这个管文到底是做了多少报告和方案？时尚潮流设计趣味是当下年轻人最喜欢又会最感兴趣的几个要素。基于我们万丽的体量，我们没有办法做到大而全，但是我们可以力争往小而精的方向去努力。这还没打仗呢，怎么自己就认输了呢？我的希望是万丽可以媲美恒天，恒天有的品牌万丽也要都有。丁总说的有道理，我小的时候也想做超人，也想去拯救黎民百姓，但是后来我发现我不会飞，我也没有超能力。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恒天的可租赁面积有10万方，但是万丽只有不到3万方。既然恒天有更多的面积来容纳品牌和货品，为什么客人还要舍近求远来我们这里消费？难道我们万丽给他们发钱吗？所以我们要做的是不同，拥有不一样的品牌，发售限量版的独家产品，不是与恒天趋同，而是求赢，就让客人们觉得这个东西只有在我们万丽才能买到的时候，我们才有一线的生机。说说你的计划。3个月之内完成第一轮的招商提档。说得很有气势，希望你的落地方案能匹配你的雄心壮志。丁总，其实我们这些中年人做起事儿来还是挺努力的。等一下。谢谢。你不是说那个丁宁挺厉害的吗？在集团怎么会在会上被老大噎得话都说不出来？可能一物降一物呗。哎，我听说丁宁从来没有交过女朋友，你说他会不会？他配不上我老大。哎，不是，我不是说这个，我是想问他，他会不会是个独身主义？你疯了吧？他只是没有固定的女朋友，你都不知道他异性缘有多好。过去在集团的时候，那是出了名的花心大萝卜，听说同事出6个。六个这么严？哎，我门卡呢？明明记得放口袋里的。你每次都丢三落四，我还拿。找找。帮我转行政部。丁总，没有必要这么小气吧？请你把手放开。以后让送易拉宝的工人做货梯，那么大体积的东西在客梯里边影响乘梯人的感受。